哦 GG 棒，童话里做英雄。哦 GG 棒，热血心中流动。哦 GG 棒，一切掌握手中，让世界更美好，坚持就一定成功。唤醒石巨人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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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新建的音乐喷泉在哪儿呢？嗯，蜘蛛侠你好，我叫小艾莉，你能帮帮我吗？可以呀，乐意为你效劳。我想和水晶城的大英雄合个影。啊！这水晶城的大英雄，那不就是我吗？那没问题，来笑一个茄子，再来一张。等一下，我说的大英雄是他，石巨人。这不就是一个雕像吗？怎么会是水晶城的大英雄呢？在我还很小的时候，家里发生了一场大火。是石巨人冲了进来，保护了我。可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救了我之后，他突然就不会动了，最后变成了雕像。啊，这尊石像原来这么了不起啊！真是失敬啊。这是我最喜欢的发带。我是特意来谢谢你的，谢谢你救了我们。现在请你帮我和他拍张合影吧。好吧，没问题。我也来拍一张。老大，快看，找到石巨人了，就在那儿。菜鸟怎么也在那儿？真麻烦，得想个办法把它引开才行啊。好了，我要去找音乐喷泉了，再见喽。再见。石巨人，再见，我下次再来看你。哦，老大，猪撞瞎他。知道了，我正在想办法引开他。可是，别烦我，都说了我正在。菜鸟走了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我。快，趁现在没人，赶紧。看什么看？再看我就把你吃掉。快把黑暗符文石贴到他背上去，吸收他的能量。哎，好嘞。别乱扔，不够高就说呀。再举高点儿。好重啊。你就不能少吃点儿吗？老大你别抖啊。猪猪侠哥哥，就是他们凶我。超人强，你们鬼鬼祟祟的想干嘛？上吧波比。等等。喂喂，你们又在干什么坏事啊？快住手！波比，快动手！成功了！按灵之力，你们对石巨人做了什么？还有棒棒糖呢！
里很危险，快离开这儿吧。快跑啊！成功了，这就是黑暗魔法的力量。石巨人，去吧，尽情破坏吧。嘿，你们又想搞破坏，我不会让你得逞的。接下来没我们的事了，就好好欣赏石巨人的表演吧。老大英明。石巨人，你可是小艾丽的大英雄啊，要是让他知道你变成这样，他会伤心的。石巨人，听我说呀。你是大英雄，大英雄不可以做坏事的，这会让喜欢你的人伤心难过的。就是刚刚那个不灵的小艾丽呀，她可是很崇拜你的，你手腕上的头绳就是她送给你的，你记起来了吗？叫得好兴奋哦，菲菲，你榨的果汁太好喝了，小猪猪，你也快点回来尝尝吧。哎呀，呸，好多沙子。哇，小猪猪，菲菲在旁边呢。什么？我的果汁哪有沙子？呸，小呆呆，你刚刚说什么来着？小猪猪，你干嘛骂我呀？我不是。哎呀，够了，再这样我可揍你了。他要打我。小呆呆，别跟他废话了，居然敢说我做的果汁里面有沙子，我饶不了他。我什么时候说过了？哇哦，糟了，我还没来得及叫他们过来帮忙呢。小猪猪是怎么了？不对，小猪猪那边不对劲，我们得赶过去。呼叫小猪猪，呼叫小猪猪，听到请回答。找到信号了，小猪猪就在前面。小猪猪的武林锁怎么在这儿？小猪猪呢？在那边。武林锁到底掉哪儿了？哇哦！别，又吃到沙子了，坏蛋！我可是看在小艾丽的面子上，才不跟你计较的。你可别把我惹急了哦，小猪猪。菲菲，小呆呆。小猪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原来小猪猪不是在骂我呀。我们真是心有灵犀呀。我的武灵锁。小猪猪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呀，没时间解释了，总之我得先制服他。守卫之力，武灵变身。
看 3D 大电影的感觉呀、啊，而且是最佳观影位置哦。老大，小猪猪，你没事吧？打不过，打不过！哎呀，他太厉害了！小猪猪，你说他曾经是大英雄，我看他更像是个大坏蛋。超人乔克波比到底对他做了什么呀？哎呀，他们往他背后贴了一块魔法符文石，然后就……那魔法符文石就是关键。哎呀，对呀，我怎么没有想到这一点呢？改变作战方向，目标是魔法符文石。学会自信和飞翔。